流感它这个疾病它在这个原文的文献里面就特别提到说，流感之后退烧之后，你的咳嗽，你后续的缓解时间是用星期来计算哦，会比较久。对，你不能够用天，你不会告诉他说你2天就好，但是他3天就好。应该已经退烧了吧？对，他已经退烧了，已经退烧就不用太担心。咳嗽，那如果你现在还在咳，你不用担心，因为原文的文献就是说几个礼拜，也有可能10个礼拜嘛。10个礼拜，10个礼拜通常就是合并了其他的问题。好，那我回到刚刚主持人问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西医来讲止咳一般来说，我会建议可以不需要，因为止咳这个动作咳嗽本身就是你的呼吸道想要去排除外来的一些异物了哈。那如果你会咳嗽咳很久，其实我们在西医来讲比较常见的3个原因第一个，你真的那么倒霉，你反复感冒了。好，就是说你已经感冒了，已经到尾端了，然后你刚好又上幼稚园了，然后别人又传染新的给你，所以很多爸爸妈妈的感觉就是说，我的小孩永远都在咳嗽，好，这是第一个最常见的原因。第二个其实就是你的孩子呼吸道敏感那呼吸道敏感再更进一步讲就是气喘，刚好在小朋友的气喘，在大人的气喘都常常用慢性咳嗽来表现。那第3个是鼻涕倒流好，所以如果我们的孩子是因为反复感冒，甚至我们自己是因为反复感冒的，我们能够做的就是减少感冒的次数。然后如果有一些痰，可以试着吃一点点的化痰药，但是不需要强力的去把它止咳。那如果我们的孩子是因为气管敏感，甚至到气喘，一点点的病毒就把它气管整个敏感度提高，所以它会收缩。那我们应该给他的是让他不要发炎的那么严重，让他的气管松弛开来，那个叫轻微的支气管扩张剂，也不是止咳，你特别给他止咳也不见得有效。那第3个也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每天早上起床，楼下的老兵每天都在，每天早上你永远都是被这种声音叫醒，那个叫做清喉咙。那清喉咙其实我们很常遇到的是鼻涕倒流。好，他早上起床永远都觉得有一口痰卡在这个地方，因为他睡觉的时候鼻涕都倒流上去，永远都影响在那里。那所以你应该要处理的是说他的鼻涕倒流。那鼻涕倒流其实又要再分原因包括说你是鼻子过敏造成鼻涕倒流，包括你最近感冒的鼻涕倒流。所以变成说我们当医师的永远都要先找出原因，然后再从基本的原因去处理掉。是。那像中志或是彦君，你们2个有没有特别对于什么样子的一个感冒症状是特别觉得难受的，不能接受？我要询问，就是我咳嗽之前都会先经历喉咙痛，然后之后就是烧瞎。那我有听过几个说法是，好像可以吃冰，或是喝威士忌，或是吃柠檬。这3个这个说法，我们一听起来就觉得胡诌。难怪我都好不了。我会觉得这样子你每次的感冒都是先这样子。我想一开始有喉咙痛的，大概都不会是过敏大部分都是感冒。那感冒，当你喉咙痛，如果你真的想吃冰，我觉得我不会拒绝，因为你当时没有咳嗽啦。那喉咙痛这种东西本来就是食不下咽，你有的时候什么东西吃下去都觉得喉咙很痛不舒服，那我都会觉得说，你上战场打仗，你什么子弹都没有的时候，冰也可以拿起来吃啊。所以我会觉得你一开始吃冰，我觉得不会介意啦因为，但是当你后来如果开始咳嗽的时候，或许后面的那个冰就可以暂时先不要去做了。好，那怎么会有威士忌这种东西啊？我想或许是杀菌你看古早年代人家永远都告诉人家说那个里面的酒精成分可以或是高粱，是不是？我觉得不好啦。我猜搞不好你真的喝了威士忌，搞不好隔天声音会更哑。对，好，所以怡芳老师刚刚一听就摇头，那我抠脸，怎么可能？对不对？柠檬片还有点道理，对，那其他2个就比较不太可能。所以一般老师要提供给我们是阿嬷的治咳偏方是什么？好，这个叫做老茶冲蛋，怎么做其实感觉上虽然是阿嬷的治咳偏方，可是用现代的医理来看，还是有点道理首先呢，我们可能要选择所谓老茶或是红茶越陈年的越好然后这些茶呢加点水，然后加冰糖去把它煮滚，要煮比较久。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这些茶如果煮久之后呢，它的茶碱就会释放出来。这个茶碱呢本身呢有点像支气管扩张剂的效果，所以它其实能够帮助我们排痰所以呢，像这个老茶煮好之后呢，那红茶要经过过滤，那只留它的茶汤。
那接下来呢，我们用个电锅哈，那电锅先加热，我们放在电锅，就是我们先把那个蛋哈冲在一个碗里面，然后放在电锅里面哈。那电锅加热之后呢，整个蛋稍微有点温热，接下来再把这个老茶放进去冲下去。那冲下去之后呢，再把它放在电锅里面焖到3到5分钟之后呢，稍微让它变得比较有点熟。那这个时候呢是最好吃。哦，对，哇，老茶冲蛋，这个可以试试看。其实它的味道其实还蛮好的，然后最好是睡前可以吃，因为吃完之后马上入睡。可是记得要睡觉之前呢要刷牙哈，那个口腔卫生还是要保持的比较好一点点。那讲到阿嬷的偏方，其实阿嬷真的有好多偏方啊。我阿嬷80几岁了，还是有很多偏方哦。像阿嬷就说用橘子啊，加点盐巴啊，然后去烤啊。那这个方法，杨医师你觉得可以治咳吗？我觉得是不行，因为我们知道说橘子是寒的，这个的话就是要看你在病程的哪一个阶段譬如说你已经到尾声了，那里面还有一点痰。我们知道说橘皮烤过的话，我们叫做陈皮嘛，对，中医叫做陈皮。那陈皮本身可以止咳化痰，那橘子里面那个橘络，黑几丝黑橘络，这个也是通络的，也是可以止咳，可以化痰。那你今天的话，就是说你已经到了尾声，而且你嘴巴有一点干有一点干的话，那有些小孩子他不想吃药，那你就可以用这个橘子，这个是要到你完全没有病毒的时候，里面没有细菌或没有病毒，没有一些外来的。后期的时候，对，在后期的时候，如果是在发炎的时候，对，因为其实它只是一个辅助的他说治咳嗽应该是没有那么可是橘子维他命 C 很高啊，对不对，宜芳老师？维他命 C 这一点的话，哈，在国外有些文献哈，可能在过去认为是说维他命 C 可以预防感冒，可是呢，后来有人做比较大的研究，是发觉是说维他命 C 呢只对运动员、马拉松的选手哈。还有一些譬如说喜欢滑冰的选手，如果说你每天补充250毫克到1公克的维他命 C 的话，的确是可以减少感冒。可是如果说一般民众的话呢，补充维他命 C 其实是对感冒症状是没有帮助的。这样子。所以而且对他感冒整个过程其实也没有帮助。所以大家听听就好哈，因为这个流传已经很久了，那有真正经过科学再去证实。它其实效果并没有我们想象那么好，但是呢，维他命 C 的话，多多少少补充还是有帮助了，还是有帮助了。对，但是不要过量，用天然食物是没有问题，是，但是没有必要去补充一些维他命 C 的一些定剂啊，保健品等等之类。那我知道维他命 C， 我们现在已经经过了媒体报道，知道。芭乐的维他命 C 很高嘛？对，芭乐是第一名嘛。是。那柑橘类其实也蛮高的。对，可是柑橘类没有那么多。那柑橘类的话，哈，其实我们刚才杨医师有讲过哈，有个咳嗽哈是叫做风燥伤肺哈，其实是譬如说其实那比较像我们现在所谓的胃食道逆流。那譬如说柑橘类哈，它其实呢比较容易引起我们胃食道逆流。所以有时候如果说胃食道逆流所引起的咳嗽的话呢，可能就不太适合吃柑橘类的。而且如果在这个柑橘类里头，这个葡萄柚它是完全不能跟西药的。这个药有任何的交互作用？它们之间会交互作用。不过比较好玩就是国外有一些研究是认为是说，葡萄柚其实对一些感冒还是有帮助的。所以如果说真的我们要预防感冒的话呢，葡萄柚我们可以放在2餐当中吃，或者说我们不要吃药的时候吃葡萄柚会比较安全一点点。好，所以一般来说，如果是真正不是流感的话，是感冒，其实刚才陈医师有说我们有自愈力啦，对不对？我们其实自己会好，但是增强我们的免疫力也是平常可以做的嘛，对不对？每个人自己身体都有免疫能力啦，多少年来历经了多少的疾病，大家都会好了哈。所以自己的免疫力其实最能够做的就是早点睡觉，这真的是老生常谈，不需要花钱的啦。我不会建议各位去买什么很贵的保养品啊，或者说人家走在路上跟你推销说什么东西很好，早点睡。适当的运动，心情的愉快，然后正常的饮食，这些永远都是老生常谈，但是永远都是最有效的。然后这些都是永远现代人做不到的。我们中治一直的摇头，所以你都几点睡啊？我前2天才加班加10几个小时。因为你主管
流感好了就要你们加班是吗？对，很多事情要做的啊，就忙不过来，对啊，对所以就吃也不正常，睡也不正常，是那也没有时间可以去运动。而且我发现上班族有2个极端，就像钟志跟燕君是比较瘦的，就是你们饮食不正常，所以可能导致你们就是吸收也不是很好。还有一种是很胖的，对，很放肆的，对不对？很放肆的，那你们应该会去吃宵夜啊。那个大概也就是那一天的第一餐了吧。啊，搞错，这个劳工局可能要去关心一下。是啊，所以刚刚陈医师讲的，就是说，其实要让身体健康，尽量病毒不要来找我们，真的是从日常当中饮食要正常啦，哈。蔬果5、7、9有没有做到啦啊？然后这个有没有运动啦？有没有早睡早起啦？这些都是现代人难以做到的，所以就经常啦病毒肆虐这样子哈。好，那我们刚刚讲说这个发烧大概就是一个不管是感冒或是流感当中一个蛮重要的指标，对不对？对，没有那错。发烧你一定要吃退烧药吗？